Hello， 大家好，我是 Mindy。今天呢，想跟大家分享的是我平常是怎么贴我的双眼皮贴的。那其实从我开频道到现在，就蛮多人在询问关于我双眼皮贴的问题，甚至我差不多在1-2个礼拜前开 IG 问与答的时候，还有人留言说，哈，原来 Mindy 你有贴双眼皮贴，我怎么从来都没有发现到？那其实我自己大概从国中的时候就开始有贴双眼皮贴的习惯，所以今天呢，就累积了一些我自身的经验，还有我贴双眼皮贴的一些小技巧，想要分享给大家。好，那如果对今天的影片有兴趣的人呢，我们就赶快开始吧。那在开始之前呢，现在跟你们介绍一下我眼皮的状态。我基本上都是属于内双，因为我右边的眼皮比较肿的关系，所以它会整个垂下来，造成我在睁开眼睛的时候，右眼会比左眼看起来更单眼皮。你们可以看到说这一块它基本上已经整个垂下来，已经粘到我的眼睛的这条线了。那两边基本上呢，都比较像是封闭式的双眼皮，就是前面这个地方是没有打开来的样子。那因为我自己是属于内双，所以我今天教的贴双眼皮贴的方法，应该是比较适用于内双的人。贴双眼皮贴的第一个要点就是我会在妆前的时候贴，一方面呢是防止化妆品的油脂影响到后续双眼皮贴的粘着度，另一方面是如果我先画眼妆再贴双眼皮贴的话，你的双眼皮贴就会变得蛮明显的。但是如果你是先贴双眼皮贴，然后再上色的话，就可以让双眼皮贴比较好的融入你的眼妆中。那我使用的双眼皮贴呢是这一款康是美的双眼皮贴布，它有分3个尺寸，我用的是 S 号，然后它还有分2款，我买的都是透气的，因为它比较容易塑形。那双眼皮贴它里面是长这样子，你们可以看到它每一个都是这样子长条弧状的，就是搭配你的眼型。那通常双眼皮贴呢，它都是像这样子一副一副的，那它这一款呢，两边的弧度是一样的，所以就不像是假睫毛会有分左右眼的问题，使用上就会变得比较方便。那它的粘贴性只有在双眼皮贴的一面，所以就只要直接这样贴上去就好。我想先来示范一下，如果你整条贴上去的话，它呈现出来的双眼皮的样子是如何。好，整条贴上去呢，看起来会是像这样子。首先第一个问题就是你在睁开眼睛的时候，都可以看到这个前端跟后端的胶条都会这样子比较明显的露出来。另外一个呢，就是贴整条的话，我整个眼型就会有点被改变，然后双眼皮看起来也非常的不自然，很像是刚割完然后还没有消肿的样子，你也看不出一个很顺的线条。好，那要怎么样更自然的贴双眼皮贴呢？第一步呢，我会先拿出一张卫生纸，把眼皮上的油脂都先擦干净，因为我们早上会擦保养品什么的，所以眼皮上都会有一些油脂。如果双眼皮贴贴在油脂上面的话，它的附着力会比较不好，所以我都会让我的眼皮是呈现一个完全干爽的状态。直视镜子，然后找出我双眼皮垂下来最重的一个点，我会这样子反复的去张开眼睛，然后找出我双眼皮最重的位置，大概是在这个地方。那这个地方呢，就是等一下我们要贴双眼皮贴的左右的位置。好，那上下的位置要怎么决定呢？我会微闭我的眼睛，找出我原本的那条双眼皮折线。上下的位置呢，我就是会贴在我的双眼皮折线上。那我刚刚讲解的是我右眼的状况，但是我左眼的状况又不同了，因为我的左眼呢，其实基本上左边的双眼皮是比右边还要更明显的，但是我在这个眼头的地方啊，几乎是看不到那条双眼皮线的，是有一点点封闭式的，所以我就会把这整个眼头撑起来。那贴的位置呢，大概就是差不多在这个地方，一样是贴在我们的双眼皮折线上，但是左右的位置我就会定的比眼头近一点，这样它等一下就可以比较好的把我这个眼头的皮给撑起来。那其实找到一个适当的施力点之后呢，你就不需要用很长一段双眼皮，就可以很轻松的支撑住你整个眼皮的重量，完美的形成一条很顺的线条，并且你在扎眼的过程中呢，不会看到一大条双眼皮贴的样子。那我刚刚说了，我贴双眼皮贴的秘诀就是我一定会剪一小段一小段贴。但是像这样子的双眼皮贴不免俗的都会出现前端跟尾端是比较细的状况，所以在剪的时候呢，就要特别注意一下左右方位的部分。如果我是从双眼皮贴的右侧剪下一段的话，它就会呈现这个样子，这一端呢是平的，然后这一端呢是细的。我在贴的时候，我一定会确保平的这一段，就是比较宽的这一段，是朝向我的眼头，因为它平的这一段支撑的力量比较大。如果你是把细的这一端贴在眼头的话呢，就会变成它后方的支撑力比较大，但前方的支撑力比较小。那你这样很容易又会贴成封闭式的双眼皮。那剪的长度差不多落在5毫米就可以了。那你可以根据你双眼皮垂下来的状况去决定说你双眼皮贴要用的多长。那像今天是比较正常的状况，所以我就剪正常的长度。第一步，直视镜子，找出双眼皮最垂的这个点，然后贴在双眼皮折线上。
像这样。这样子打开双眼皮有没有？就跟我们最开始贴整条双眼皮所制造出来的效果很不一样。这样子呢，就很像是非常自然的双眼皮。好，那左边的部分呢，我刚刚说了，我想要把这个眼头地方撑开一点，位置差不多会落在这个地方，然后上下的位置是贴在双眼皮折线上。好，这样就完成了。那当然，在刚开始贴的时候没有办法一下子就找到贴起来最舒服，然后也最自然的一个位置。但是你可以透过不断的去尝试，然后调整一下双眼皮贴的位置，一定可以找到你自己觉得最喜欢的方式。另外一点就是，我发现双眼皮贴很容易因为天气热的关系，所以就有一点溶胶的状况，那会造成你的眼皮在张开来的时候会感受到有一点点黏黏的感觉。所以我在上妆之前呢，都会在眼皮上面铺上比较多的蜜粉，让我整个眼皮是属于干爽的状态。那你们可以看到说我一定要贴在双眼皮折线上的原因呢，就是因为这样子它有一个往上撑的力量，可以把我的折线整个往上撑。我来示范一下，如果我贴的太高的话，状况会是如何。好，我现在不贴在这个双眼皮折线上，我贴在双眼皮折线的上方这里。那我这样打开眼睛的时候，我的整个双眼皮贴会被吃进去，所以我在张开眼睛的时候，基本上就是跟没有贴是一样的。再来，如果我贴的太下面的话，那也是会发生一模一样的状况，没有一个支撑的力量把你的双眼皮线撑起来。那贴的太前面、太后面也会造成不一样的效果。比如说我刚刚贴的很前面，那就会看得出来我的这个眼头的这一段啊，它的双眼皮是比较往上飞的感觉。那当然，如果你想要把你的双眼皮贴得很宽的话，你可以用这样子的方法，让前面贴的比较厚，然后后面你再多贴一个双眼皮贴，把这边的眼皮也撑起来。再来，如果你贴的太后面的话，就会变成前面的双眼皮没有撑起来，但是后面的双眼皮却很宽。那最后再给你们看一下贴完双眼皮贴整个近看的效果是如何。另外，我想跟大家补充一点，就是你们看一下我现在的双眼皮线基本上是会形成两条，最原本的这一条我称它为1楼，贴出来的这一条我称它为2楼。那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出来，其实我右眼的双眼皮贴贴的是比左眼还要低的，右眼的双眼皮贴是贴在1楼，然后左眼的双眼皮贴是贴在2楼。我的左眼一定要贴的比右眼高，才可以制造出这种开放性双眼皮的效果。那如果你们跟我一样是属于左眼这种情况的话呢，你们很有可能贴一贴到下午晚上，贴了几个小时之后会出现后面的眼皮啊，会这样子整个垂下来。那这样子呢，我就会在一开始的时候就在1、2楼都贴上双眼皮贴。你们可以看到我的这个后面的眼皮啊，就会被撑得更起来一点，这样在整个支撑力上又会更好。我刚刚去把眼妆完成了，给你们看一下贴完双眼皮贴，然后完成眼妆之后的效果是如何。好的，那以上呢就是今天的影片，希望今天的影片对大家有帮助。那如果你有试了我的方法，然后有成功的话呢，也欢迎你们tag我，让我可以看到你们的成果。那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呢，不要忘记帮我按个喜欢，然后可以按这里订阅我的频道。那如果有任何问题都欢迎你们在底下留言。那我们就下支影片见喽，拜拜。